爸，我回来了。啊？竟然背着我藏了个大骨头，糟糕，我藏的骨头被发现了，肯定会挨训。不行，我得想个办法。爸，你太过分了，在家背着我偷吃烧鸡，还想偷吃我的骨头。我偷吃你的骨头？哎呦我的妈。真香！哎呀，一会儿爸爸回来该发现了。哎，有了！大王，我回来了。爸，我给你炖了鸡汤，快来尝一下。哟，大王，这是你做的呀？这么厉害？嗯，真好喝。哎，这鸡汤怎么没有鸡肉呢？这鸡汤可比鸡肉有营养。嗯，真不错。